能让男人离不开的女人几乎都有这四个特征。在爱情中，男女在心理上互相喜欢，包括对爱人的赞赏、照顾爱人的愿望、自我展露和内心的沟通，知道彼此的生活经验及心路历程，对彼此的生活习惯及思想都很清楚，也能相互分享心思，互相支持，这种了解就叫亲密。在感情中，我们会受伤，也会甜蜜，但是无论如何，我们想有一场酣畅淋漓的爱情。那么到底什么样的女人才能让男人离不开呢？她们都有什么特征？第一，心地善良。世界上有很多精明的人，很少有傻的人。很多人之所以在爱情中愿意呈现傻的状态，不是因为对方真傻，而是因为对方装傻。心地善良的女人不会去与心爱的男人斤斤计较，也不会去处心积虑地计算对方。每个男人都希望能娶一个心地善良的女人为妻子，因为与善良的人在一起，每天都会如遇春风。尤其是两个人一起做一些很有意义的事情，总是感觉生活无限好，感觉他整个人都在发光。除了恋爱之外，就算在平常生活中，我们交朋友或者选择合作伙伴时，都渴望对方是具有善良特质的人，因为这种人是可靠的，在长期合作中能省下很大的信任成本。而恋爱关系和婚姻关系也是一种合作，而这种合作的期限是一辈子，与对方相处一生，善良与信任是很重要的。第二，脾气好，度量大，不会疑神疑鬼。他很信任你，即便他真的感觉你做了什么对不起他的事情，他不会像热锅上的蚂蚁一样炸开了锅，弄得人尽皆知，也不会和你大吵大闹，而是冷静地面对，旁敲侧击地让你自己意识到错误，并向他认错。他懂得宽容和理解，对你脾气也好。第三，思想独立。很多女人在恋爱期间是一毛不拔，不是因为她们小气，而是觉得恋爱期间男人就应该负责两个人的约会时所有的开销。较之于这样的女孩，男人更喜欢经济独立、思想独立的女人，因为独立对于女人而言是一种特殊的魅力。她会告诉男人，不论恋爱还是结婚，我都可以帮你分担压力，以及在困难来临时给出有效性的建议。男人都喜欢这样的女人，有明显的女性特征以及隐形的男性思维，这种女人可以成为相夫教子的好女人。有独立思想的女人不仅有一定的知识量，而且性格积极向上，不会总抱怨生活，而是选择自己消化承受。人人都愿与积极向上阳光的人在一起，乐观的心态也会感染他人，以此也会让恋爱和婚姻充满朝气和温馨的感觉。第四，会撒娇，不强势。很多女人在爱情中很强势，在任何场合都不给男人留面子，而男人又是非常爱面子的，自尊心受打击时，通常会对眼前的婚姻与恋情感到失望。网上常说，强势的女人通常婚姻不幸福，而撒娇的女人通常会很幸福。撒娇有时候是装可爱，有时候是服软，有时候是装可怜，有时候是求助。撒娇是女孩的必修课，她与搞暧昧、卖笑等有根本的区别，她更像是用温柔去武装自己。当然，每个女人都有撒娇的天赋，只不过并不是每个女人都能遇到一个非常疼爱她的男人。